先服一剂药，怎么还要我服侍你？我去打些水，给你服药。 少主找到了，嗯，少主人呢？啊！ 别动，没力了。一夜大哥，我还以为你走了呢。胆子挺大，敢跟萝莉叫板，不怕吗？怕，怕连累祖父和爹。但是，一想到有你在，我就不怕了。我心里只想着你说的那些话，然后我就觉得我的坚持都是值得的。 答应过你，你要是赢了，我就帮你办一件事情。你快跟我说，你可以陪我过乞巧节吗？可以。那不见不散。不见不散。嗯。